浓浓粽香飘散，软 Q 糯米超乳味，淋上酱汁最正点。南部粽、北部粽，水煮或清蒸都有人爱。甚至还有浮夸的龙虾鲍鱼粽，爱吃什么包什么，唯独这一项内馅被网友点名别再放。这个栗子真的没办法，我觉得甜跟咸在一起真的很不配。网友说栗子甜，粽子咸，根本不搭。也有人不解，咸蛋黄热量高，总是越吃越口渴。花生的话是吃起来很深深的味道，虾米的话就是吃起来硬硬刺刺的，不喜欢。最雷内馅排行榜，栗子、蛋黄和虾米，但医生提醒，粽子包的是糯米，消化得花两个小时以上，不止热量高，吃多容易胀气，严重甚至便秘，最多一天只能吃两颗。糯米难消化，然后热量又高啊，都是高升糖且高胆固醇的一个食材。粽子吃腻，改吃水果。夏天盛产荔枝，小小一颗热量惊人，20颗相当于一碗白饭热量。玉荷包甜度高，一颗12大卡，黑夜荔枝9大卡。医生建议一次只能吃5到6颗，浅尝即可，管不住嘴。端午过后，赘肉上升。解中部综合报道。